干嘛这么失魂落魄的？碰上鬼了？你看我像不像鬼啊？像啊！你现在特别像个倒霉鬼。我像鬼你就幸灾乐祸了？我是那样的人吗？但是我特别想知道是哪个女人把你折磨成这样，我可好向她取经啊！放心吧，你的华侨男友和我不是一个水准。他那种普通的男人，就算你学会了用在他身上，也没什么效果。放弃吧。原来气度攻心的男人比女人还可怕呀！你就吃醋吧。我是男人，我知道男人怎么想的。他今天把你宠得跟蜜糖一样，等明天不要你了，就像从来没有认识过一样。男人是最健忘、最没有记忆的动物。你不就是这样的男人吗？是啊，天下乌鸦一般黑，所以我告诉你，永远不要相信男人，永远不要。那你要让我一辈子都不嫁人啊？不嫁总比错嫁好吧？好了，今天可不是来跟你讨论嫁不嫁的事儿。倒霉鬼，饿不饿呀？请你吃饭吧。走了，请倒霉鬼吃饭。好吃吗？好吃，一会儿我们再点。哎，安佳醒了吗？啊，他没事儿。哎，幸好他没事儿啊。你说这个叶菲菲怎么骗我们这么长时间啊？我压根就没想到她是八卦记者。我真不知道是应该夸她太敬业呢，还是说她太可怕了。喂，哎呦，某些人不是她的男朋友吗？怎么连这点都看不出来呀？你不会早就知道了，替她瞒着吧？哎，我今天心情不好。哦，送我两句就算了，还侮辱我人品啊！你有人品吗？真是一见面就吵架。那你会不会分手了呀？这么快啊？哎，谁甩谁呀？你问那么多干嘛？我呀，我就想好好的嘲笑你一下呀。我们俩呢，没有在一起过。他也没有真心把我当哥们儿。他接近我，只是为了写他的八卦新闻而已。好，满意了。啊，特别满意。哎，你说像她这种有点男孩气的女生都看不上你，你知道你有多差劲吗？你眼神好怪啊！怎么了？在你的眼神里，怎么会有担心呢？有吗？白痴啊你！哎，我发现我就不能跟你聊天，一跟你聊天吧，再好的气氛你都能破坏。咱们俩是不是真不适合在一起啊？在一起就吵。或许吧。嗯。哎，问你个问题啊。嗯。如果当初你没有骗我，你真的怀孕了，你会不会把孩子生下来？当然不会啊。是怕我养不起啊，还是我不会认啊？一个女人如果决定好了要孩子，她就已经想好了，全世界都不可以依靠的。她会想尽办法把它拉扯大的，明白吗？
不明白。你当然不明白了，你又不是孩子。那你呢？为什么不要孩子啊？我呀，我没有勇气一个人带着小幼熙孤独过一辈子啊。年轻人应该都没有这个勇气吧？那对孩子多不公平啊！是啊，是不公平啊。可是一个人的青春就那么几年，如果不赌一下，下半辈子可能真的就没希望了。所以呢，只有伟大的女人，才可以为自己的孩子付出她的一切。你懂吗？有点懂了。知道了，你找我随时都有时间，马上过去。哎，谁呀？随时随地都有人找你，看来行情没有下跌呀。没办法，我华游系的魅力还是很大的。你就是把你的秘密都藏在我这儿，然后把自己伪装好了出去耀武扬威。说实在的，我非常欣赏你。年纪不大，胆识不小，竟然能够在我吴雨婷面前瞒天过海，你是个人才啊！谢谢夸奖。我相信你应该很清楚，我今天要约你出来谈什么。我希望从现在开始，你能够停止一切对我的调查，不要把我吴雨婷的私事公诸于众。这是一张空白的现金支票，我的一点心意，请你收下。我是谢谢你的好意，
我说的是真的。是。这么好的酒，就咱们2个人喝啊，浪费了点吧？叫大家起来吧。英敦在加班，微微在医院陪万家，大家都在忙嘛。还有我啊，只要你需要我，随叫随到。来吧，今晚我来做护花使者，干杯！你为什么看起来总是这么开心的？好像永远都没有烦恼，真让人。17度，没烧啊。我看看，人呢？妈，我在。人呢？妈，我在啊。全走了？什么走了？梦姐，你是不是做噩梦了？我做了一个好长好长的梦啊！如果是一个穷妈妈和一个富爸爸，你们选择谁呀？当然选富爸爸了。来，妈。哎呀，都怪你，谁让你选富爸爸的？我说说而已啊。
有个富爸爸可以照顾穷妈妈，多好啊！你不也选了富爸爸吗？懒得跟你讲。你明明选的跟我一样。电话。这儿。妈，西西，你决定去认你爸了吧？你说什么呢？妈不怪你。若我是妈的话，也会这么选择的。妈希望你能够得到本该属于你的父爱。妈，你别胡思乱想了啊！妈知道你想爸爸，妈理解，你爸不是那么绝情的人，他会认你的。可是有希，妈怕你去那边生活，会受什么委屈，我又不在你身边。妈，你还记得我小时候在学校经常被人欺负吗？别人取笑我没有爸，我每次跟人打架，隔三差五的就有人上门要你赔医药费，你还记得吧？妈当然记得，你小时候没少给妈惹祸。后来大一点了，人家问我为什么没有爸爸，我就告诉他们说，我妈实在太漂亮了，以至于没有男人配得上她，所以我才没有爸的。人家都笑我，切，那怎么会有你啊？我就说我妈本来也不想要我的，那天已经想去医院打掉我了，结果出门的时候正好见到日出，又觉得人生有了希望，所以给我取名叫佑希，我就长大了。所以，华梦君女士，请你认真听好下面的话。你的儿子华佑希永远都不会离开你。如果一定要有一个期限，我希望是10000年。佑希，你在哪儿？妈想见你，你在哪儿啊？妈，我在这儿呢。你没走啊？妈，佑希一大早就在忙活，买了好多东西，要给你做满汉全席。是，一大早他把整个厨房都给占了，自己在里面忙手忙脚的，我真怕他把整个厨房给烧了。你们都不告诉我，你没走，你也不跟妈说一声。干嘛呀？搞得跟生离死别呀！气死我了！什么味道？好像有东西糊了。菠菜。我去帮你看看。妈，佑希是不是长大了？我们是不会离开你的，我们要一辈子在一起。我们还没好好的孝敬你呢。佳佳，你今天想吃什么？我做完给你送过去。丁一哥、英东、安贝尔他们都在问我你好点了没有，你要快点好起来啊！菲菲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你。哎呀，好漂亮的花儿！你快坐。你怎么有时间来看我？我想你应该在忙着写你的报道吧？我为了报道，却把你害成这个样子，你不是应该恨我吗？怎么说，也是你替我挡了一劫。可能是老天希望你去做你的工作，所以呢，才让我替你躺在这里休息啊。这么想，你是不是就不会难受了？况且，你现在做的工作，虽然只是调查，其实呢，可以帮到英东早一天东山再起。只要想到这一点，我觉得我受点伤真的不算什么。你太善良了，人善被人欺，你应该把你的善良收好，要不然哪天被骗了都不知道。谁会骗我呀？你吗？
你怎么知道我不会？就算你骗我，我也要感谢你。如果不是这一次意外，我又怎么会有意外收获呢？意外收获？是你让我明白了一个道理：原来并不是有了爱情就会失去友谊的。可是你感谢错人了吧？你们的友谊跟我没有关系啊。当然有关系了。其实前段时间，我们之间都有种说不出来的感觉，有些话题不敢碰，有些感受不敢说穿。我不知道跟微微之间的友谊会变成什么样子，也不知道跟印东还能不能继续再做朋友。我真的担心过，我担心我们大家会因为爱情而放弃友谊。可是因为你，我才明白，我的担心多余了。我们大家的感情都在，而且永远都在。所以，你这一次的调查，不仅仅是没有拆散我们，反而让我们更加相亲相爱了。你先好好休息吧，我就不打扰了。哎，其实佑熙挺好的。啊？他这个人虽然看上去人贱嘴贫、朝三暮四，但是他的心地真的很善良。给他一个机会吧，让他死在你手里，我们看着都爽。他是双鱼，你是天蝎，你们天生一对啊！你把他搞定，我们就少了一个单身公害了。这个火坑，我还是让给别人吧。啊，美女想我，当然有时间了。哼，老地方，好，那一会儿见喽。拜拜。黄爱希是吧？是啊。感动我们老大，给你点教训。你老大谁啊？我们老大是土豆。土豆。过去。喂，总编找我。菲菲啊，有没有买今天的《对手周刊》？快找来看看，大事件呐！怎么了？他们不会也查到吴雨婷的私生子？哎呀，不是啊，是你的土豆。他不是我的总编。哎，不管你们是什么关系，你现在去看过《对手周刊》，他们把土豆被打做成封面新闻，现在都卖疯了。哎，你那边到底查的怎么样了？拜托你快点把干货拿出来吧，不然我们怎么跟他们斗啊？我们已经3期没有爆炸性的新闻了，我就等着你了。我什么呀？是不是有什么问题啊？我给了你那么多资源，你可别忽悠我啊！还有啊，这个主编的位置你不想做了是吧？你别以为土豆出了事儿你就十拿9稳了。我可告诉你啊，很多人都盯着这主编的位置呢。我知道了，稿子我会再润色一下。这一仗我们一定会打赢的。这是你说的啊，你可一定要做到啊！老板，一份《对手周刊》谢谢。好，你来晚了，货买到了。卖完了？对啊。现在的人啊，心态真奇怪，越肮脏的东西啊越喜欢。这许玉姬啊，真是3班6三什么不好，非要拿人家的隐私当饭吃。哎，找这个呀？我这有，送你了。你怎么也会买这个？怎么说，我也是小有名气的 Gossip Boy，虽然比不上你们专业，
不过消息需要不停更新，像这种杂志，我当然不会错。是啊。你脸上怎么了？还不是因为你的土豆啊？不是叫你别惹他的吗？没关系，你开心就好了。对了，给你买了咖啡和三明治。来吧，吃一点。人是铁，饭是钢，你不饿啊？我不饿，我减肥。怕我放安眠药，把你的 U 盘拿走，把你电脑给砸了，让你永远也发不出这个消息。放心了，不会的啊，放心放心。其实说来呢，我应该感谢你。如果不是你呢，我可能这辈子也不知道我爸是谁了。我是华佑熙，从小只有妈没有爸，所以小的时候我一直在幻想，我爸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呢？
你没事吧？一会儿你这样腿麻了，我可不管扶你下楼啊。妈，我现在觉得自己好幸福啊，我有一个好妈妈，一个好哥哥，一个其乐融融的家庭。虽然我们家现在没多少钱啊，不过我们有很多的快乐，这些可都是用钱买不来的。哎，儿子，你今天怎么了？没头没脑的说这些话。妈，你看，你笑得多甜呢。你呀，就不要再被我和我哥绊着了，去谈个恋爱吧。我决定把你的照片放到征婚网上，到时候一定有好多追求者，咱们家人都会被挤爆的。哎，我可警告你啊，你别把你妈的照片放到什么征婚网站上去，你妈我可丢不起这个人。可是以我妈的身材和脸蛋儿，如果不被人认领的话，就太浪费了。去谈个恋爱吧。不，我保证啊，如果你找到男朋友，我绝对不吃醋，一定100%的支持你。哟，怎么关心起你妈来了啊？我现在啊，有你，有你哥哥，多幸福啊！哎，咱没病吧？为什么要找个老的来，陪他欢度晚年呢？那咱找年轻的，现在全球都流行姐弟恋呢。找个年轻的，哦，咱们把他培养了以后，再拱手把他送给别的女人。妈，是这样的，有些事情呢，你不想它发生，但是它偏偏就会发生，因为爱是自由的。你妈现在最关心的就是你跟美宝的事，还有你哥哥跟万家和微微的关系。其他的都不重要，儿子，咱们家非常幸福，你就别闹了，行不行？快赶紧起来，啊，起来，快点。好。英氏集团那边，一切应该已经重回轨道了吧？出了这么大事，肯定大伤元气，但经营总算已经步入正轨了。你小子真的不错啊，你算是扛过这个难关了。再过1个多月，我们家 Amber 也要毕业了，我已经把她安排到我酒店集团里面去担任要职。虽然说她很想到外边再去闯荡闯荡、磨练磨练，但是你也知道，现在外边的社会是又残酷又现实又复杂，我可不想她在别家公司瞎折腾。毕竟我就这么一个宝贝女儿啊。安宝真的很幸运，能有你这么一个好爸爸。不过。Amber 还是太年轻了，而且又从来没有工作的经验。我是担心她心高气傲，最后又眼高手低的。所以我希望你能够到公司来帮她，因为所有的人的话她都听不进去，包括我这个做爸爸的，也只有你说的话她才能够听得进去啊。谢谢吴叔叔能邀请我加入公司，这代表你对我的信任，我非常感谢。但是，我不能马上答应你。哎，这还从来没有人可以拒绝得了我吴雨婷的请求。你倒是说说看，为什么不答应？我承认，我想在事业上有一番建树。吴氏集团是一个非常好的平台，但我毕竟是个外人，能进入公司是因为 Amber。如果有一天 Amber 站稳了脚跟，那我一定会被排挤出来。但我希望的是，就算没有 Amber， 你也一样会邀请我合作，因为我是您需要的人才。你小子看得很透彻啊！好，说说看，你想要什么样的一个位子？一个不是外人的位置。你想要的是行政副总裁吧？这个位子，我只会留给我未来的女婿。吴叔叔，我对安博是真心的。面对我这么庞大的一个酒店王国，没有人敢对 Amber 不真心的。行，
你想坐上这个位子，可以，但是你必须先经过我的考验。考验？有一桩生意，我一直绞尽脑汁都摸不着头绪。那是一个年轻人创办的跨国餐饮品牌，叫做阿瓦，你听说过吗？当然，这是一个亚洲人创办的西餐厅，在海外非常的受欢迎，是20大餐饮品牌。没错。你要是能够搞定这个项目，那么你想要的位子，就有可能会是你